教。好，大家好，我们是第105届系学会正副会长候选人，我是李珍，然后是陆泽汉。然后就是首先现在讲一下为什么要选系会长好了。就是第一次喜欢系上的大家是在办宿营的时候，然后那时候就我记得那时候大家是不管在讨论功课还是集社，还是在办活动的时候，就是班上的交流是很热烈的。然后教室总是亮着灯，总是可以看到有人在教室为了不同的事情在努力。然后宿营结束后的感动，就是让我真的很希望就是能再看见班上再一次为了某件事情打拼的感觉。然后但是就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然后大二之后就可能渐渐压力大了，有可能大家有不同的人生规划，然后大家聚在一起讨论次数越来越少，然后甚至不爱在教室产生交流。然后我一直认为都计系跟其他系最不同，同时也最引以为傲的特色，就是我们重视培养沟通能力。然后我很希望能再一次让班上，甚至整个系上能因为彼此的聚集，然后我们一起交换想法，一起成长，一起去解决问题。然后我们都不是一个很会带嗨班上气氛的人，但是我们希望我们能尽一点力，就是为班上做点改变，然后制造机会让系上能够再次凝聚。所以我们这一次决定来参选这一次的系学会正副会长。然后我们这一次的政见主要有4大面向，第一个是就是推广都计，然后再来是期刊的普及，然后还有资源善用跟情感交流。然后先从第一个开始讲起好了。就是我们希望能够推广都计，就是因为就是我们问过很多人，然后发现高中生其实对于都计这一块很不了解。就是虽然有单车节，但是单车节主要就是给南部人参与，然后所以资讯大多是从网站得知。然后所以我们认为系会的网站是第一门面。那如果能够再早一点让他们了解都计的话，可能也能够吸引对都计真正有兴趣的人，然后再进来以后也比较有对都计比较有热情。然后除了学生之外，我们也希望能够让更多不了解都计的人不要产生太多的刻板印象，比如说我们就只会都更的科系之类的。就是希望能渐渐的让人们去了解都市计划考虑的其实更深入更多元。好，然后下一个面向是系刊的问题，就是我们认为系刊算是系学会对于学生的窗口。在了解系会的这段期间，就是我们也同时有在探讨系刊的本质。然后我们认为系刊本质，也就是系刊存在的意义，是让系上的学生愿意主动去看这个刊物，然后并对阅读的人是有所帮助。然后虽然我们都没有看过，就是没有看过历届的系刊，但是就是在询问一些人意见之后，我们就是希望能放入以下的主题。然后第一个是生活趣事，就是主要就是在讲说各年级最近在干什么。就是我们认为这么做的意义在于，就是让低年级知道高年级在干什么的时候，可以对未来有些想象。那如果让高年级知道低年级最近在干什么的话，也可以适时的提供帮助。然后再来是学术资讯，就是学术资讯包括平常不太会接触到的知识，或者是都计相关的素材。然后可能会放一些，就是比如说跟都计相关的时事啊，然后就是会叙述事件，然后产生一些问题。但是系刊本身不会去提供意见，也不会就是有任何的立场。然后再来是就是我们希望可以就是预告近期的活动，就是系学会最近举办，比如说沙控或什么IN之类的活动。然后老师访谈，还有就是可能就是延续之前的那种样子，就是觉得还蛮有趣的。然后再来是专业相关人士经验谈，就是会想要去访问，可能是毕业的系友或是社会人士，然后请他们讲一些对于未来出路还有建议。再来最后一个是工作坊心得，就是我觉得如果有工作坊心得的话，你看过跟学长姐参加过某个工作坊这样，
就是会更有方向去选择自己喜欢的工作坊，还有就是去找一些自己想改变的议题。好，然后再下一个部分是资源善用，就是我觉得这资源善用就是系学会存在一个很重要的价值，就是能够帮助学生把系上的资源整合，并且有效的利用，同时就是也积极的向学校去争取。然后以下会分为2部分，一个是软体的资源，一个是硬体的设备，然后会分别提出我们的看法。就是先讲软体资源的部分。之前政见上面有提到说2手书体系，我们希望能够举办捐书活动，就是就将收集到的书，可能你大4认为某些基本书籍你可能用不到了，就是捐出来，然后我们会将收集到的书可能放在大3的那个地下室那边，就是对那个空间，然后希望可以就是大家可以随时过来阅读，或是以登记的方式去接触，然后让那些书本更有利用价值。然后在关于第2点的话，就是我们希望能够多宣传相关领域相关的那个演讲，然后在课程部分是希望可以多收集跟经济相关的外系课程，比如说像有些人想要修法律系、经济系、公社系，或者甚至科3、科大的课程，然后让大家在寻找的时候可以更方便快速。然后再来是就是职涯博览会，就是去年办的时候就是回响很热烈，然后大家就是说也帮助都很大，所以我们会尽量就是再找老师合作，然后并续办这个职涯博览会。然后再来就是模型成果展部分，就是因为那时候我们有这个想法，但是我们还没有去问过系上的大家，所以就是在问过大家就是意愿之后，就发现其实大家意愿不高，而且大4又有1整年的毕展，所以目前就先把这一项就是没有纳入考虑。然后就是因为我们有看那个问题，就是然后发现就是大家对于图资有很大的问题，所以但是因为我们原本就还没有思考到这样的问题，所以目前没有相关的措施去因应，然后但是未来会去收集更多的意见，然后并确实了解问题本身的问题在哪，然后希望能够做出有效的回馈。然后再来是硬体设备的部分，就是我们会把系会的会场再盘点一次，然后如果有需要改善的话，就是像之前活动组有提出说好像音箱有问题，那如果真的无法使用的话，然后经费又许可，可能就是可以考虑更新一下。然后在目前最急迫的需求应该就是冷气的问题。然后但是因为我们有去问过设备管理委员会的老师，然后发现就是开冷气这件事就是不是那么简单，就是你装了一个冷气，然后改成冷气卡这样，不是谁付钱的问题，而是就是它需要一套完善的管理程序，然后包括保养、维修、改装，然后我们会再去研究它的管理章程，然后也希望能够解决一直以来就是大家的问题，然后希望可以促进大家更喜欢在教室工作还有讨论。然后再来是投影机，就是很多人认为投影机在讨论时的时候是很方便的，就是你可以将图资啊、地图啊什么意见就是就放在投影机上，大家一起讨论。但是就是它跟冷气一样，就是有一样是借用跟维护的问题，所以这部分我们还在研究，然后想办法改进。然后就是大一到大好像都普遍有一个问题，就是觉得教室不太够用，然后我们希望能争取到就是系学会能够长期借用不常使用的教室，然后来就是利用用借用的方式让大家可以去使用，然后不过就是需要大家一起负保管维护的责任这样。然后还有最近就是很多人都提到电话转的问题呢，目前问到的是说有在改善了，只是因为经费问题，可能就是一部分在修理。好，还有再来最后一个是情感交流的部分。就是因为最近不是归社月在举办嘛，然后是3系，就是归社院的3系在合办，然后我们认为这样的活动就是
很好，就是能够让大家对于设计更加了解，然后同时也能够交流各社院各系的想法，然后再来是系内的话，就是学生跟老师，就是有在听老师讲说，可能觉得学生都不太愿意去跟他们讨论，或是交流，或是就跟他们聊天。然后我们觉得就是可以多邀请老师参与活动，就是不一定是系会办的活动，可能是系沙锅也可以找老师一起来打球啊之类的。然后系会也可以就是多邀老师这样。然后再来是系上本身的话，就是之前觉得系出游是个很能交流情感的活动，然后或是就是希望能再续办，然后还有可能要想想其他活动的内容，然后希望能就是联络各年级的感情这样。好，然后就是我跟陆泽汉就是都是没有跑过系学会的人，所以就是决定要参选到发表政见的时间也很仓促。可能很多想法方面还没有到很周到，所以就是之后会再更努力的去收集资讯，然后也谢谢最近接受我们访谈的人，然后我们的发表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正副会长候选人。接下来进行第二个阶段，第二个阶段为第一轮的提问，然后此部分会由系会长代理统一提出系会员在网络上所对答的问题，并由正副会长提出回应。一题的回应时间为2分钟，请。好，那我先在这边就是先针对我们网络上收集到的问题整理后，然后先发问。那现在第一题的问题是，请问正副会长候选人认为系会存在的意义是什么？就是我们认为系学会存在的意义是帮助学生可以更有效的，就是能够了解更多的资源，然后还可以向系上或者学校单位去争取一些学生的利益。